它又没有在动。小乐趴着踢呀、哈哈，阿米狗你自己也来啊，也来踢水啊。你也趴下来踢水啊，趴下来米狗。踢水啊。刚刚有楼梯。不要爬，那个会滑，不要。不可以爬哦，你留在这里玩就好了。阿米狗，你敢不敢像小乐这样趴下来踢水？我敢。小乐在中间，在中间。小乐在中间。小乐过来中间踢水。对。阿米狗手手。小乐，哥哥那里很冷哦。你忘记了吗？忘记什么？忘记呀。这个好冷。你